上主，求你开启我的口，我的口要赞美你。天主在圣者身上的作为令人惊奇，请大家前来朝拜。天主在圣者身上的作为令人惊奇，请大家前来朝拜。请大家前来向上主欢呼，向拯救我们的磐石歌舞，一起到他面前感恩赞颂，向他歌唱圣诗，欢呼吟咏。天主在圣者身上的作为令人惊奇，请大家前来朝拜。因为上主是崇高的天主，是超越诸神的伟大君王，大地深渊都在他的手中，高山峻岭都是他的化工，海洋属于他，因为是他所创造，陆地属于他，因为是他所形成。天主在圣者身上的作为令人惊奇，请大家前来朝拜。请大家前来叩首致敬，向做我们的天主跪拜，因为他是我们的天主，我们是他牧养的子民，是他亲手领导的羊群。天主在圣者身上的作为令人惊奇，请大家前来朝拜。你们今天要听从他的声音，不要像在密尼巴那样心硬，不要像在旷野中玛撒那天。你们的祖先看到我的工作，在那里仍然试探我，考验我。天主在圣者身上的作为令人惊奇，请大家前来朝拜。我四十年之久厌恶那一世代，我曾说这个民族冥顽不灵，他们不肯承认我的道路，因此我在圣怒之下起誓说，他们决不得进入我的安居之所。天主在圣者身上的作为令人惊奇，请大家前来朝拜。愿光荣归于父及子及圣神，起初如何，今日亦然，直到永远。阿们。天主在圣者身上的作为令人惊奇，请大家前来朝拜。基督诸圣的元首，今逢圣瑞斯的庆典，同声向你讴歌，欢欣颂赞。纪念圣人的功勋，激励我们努力向善，求圣人为我们代祷，使我们修得不倦。施法圣者的方表，不畏困苦艰难，克服世俗邪恶，争取天上荣冠。求主赐予助佑，使我们远离犯罪危险，保持心灵纯洁，得到天父赐眼。让我们与诸圣欢聚，赞颂天主圣三，日日夜夜，永不间断。阿们。上主，我要向你歌咏，我要度纯洁完美的生活，我要歌颂仁爱与公正。上主，我要向你歌咏，我要度完美的生活，你何时才肯驾临，以纯洁的心在家中养性修身。我绝不是非礼之物，我痛绝恶徒，不与交往相处。歹意邪念我要远离，恶徒有闻与我无干。背地毁谤人的，我使他哑口无言，心高气傲的，我必不容忍。我顾念国内忠信的人，使他们与我同住，行为纯洁的人才可作我的忠仆。诡诈的人不能在我家中居住，说谎的人不得在我眼前立足。我要及早从境内铲除恶人，从上主的城里把作孽的人消灭。愿光荣归于父及子及圣神，起初如何，今日亦然，直到永远。阿们。上主，我要向你歌咏，我要度纯洁完美的生活。
上主，求你不要让你的慈爱远离我们。上主，我们祖先的天主，你应受颂扬，你的名应受赞颂，应受光荣，直到永远。因为你对我们所行的一切公平正直，我们作恶远离了你，在一切事上犯了重罪。为了你的名字，求你不要永远抛弃我们，也不要废除你的盟约。为了你的朋友亚巴郎、你的仆人伊撒格，以及你的圣者以色列，求你不要让你的慈爱远离我们。因为你向他们应许过，使他们的后裔繁多，如同天上的星辰、海滨的沙粒。主啊，我们犯了罪，成了最弱小的民族，我们今天在全世界蒙受耻辱。现在我们没有元首，没有先知，没有领袖，没有传凡祭，没有祭祀，没有供物，没有馨香，也没有给你奉献初果的地方。为使我们获得你的怜爱，但愿这忏悔的心和谦虚的精神蒙你悦纳。好像献上公羊、公牛的燔祭，又像献上成千累万的肥羊。愿我们今天在你面前所行的祭献，同样能博取你的欢心。因为凡信赖你的人，绝不会蒙羞受辱。现在我们全心追随你、敬畏你，渴望见到你的慈颜。愿光荣归于父及子及圣神。起初如何，今日亦然，直到永远。阿们。上主，求你不要让你的慈爱远离我们。天主，我们要向你高唱新歌。我的磐石，上主应受赞颂，他训练我如何迎战，指导我从事战争。他是我的力量，我的堡垒，我的刚城，我的救星。他是我的盾牌，我的避难所，他使万民都来归服我。上主，人算什么？你对他如此关怀。世人又算什么？你对他如此眷爱。他的生命不过是一口气息，人的岁月有如过眼云烟。上主，求你使天低垂，亲临人间。你触摸群山，群山立即冒烟。求你发出闪电，将敌人驱散；射出你的利箭，使他们混乱。求你从高处伸手援救我，救我脱免洪水和敌人的掌握。他们满口谎言，举手发誓也是欺骗。天主，我要向你高唱新歌，弹着十二琴向你奏乐。你使君王获得了胜利，拯救了你的仆人达味。愿光荣归于父及子及圣神。起初如何，今日亦然，直到永远。阿们。天主，我们要向你高唱新歌。弟兄们，我以天主的仁慈请求你们，献上你们的身体当作生活、圣洁和悦乐天主的祭品，这才是你们合理的敬礼。你们不可与此世同化，反而应以更新的心思变化自己，为使你们能辨别什么是天主的旨意，什么是善事，什么是悦乐天主的事，什么是成全的事。天主的法律在他的心田，天主的法律在他的心田，他的脚步必定稳健，在他的心田。愿光荣归于父及子及圣神。天主的法律在他的心田。主说：遵行我父旨意的人，
就是我的兄弟、姊妹和母亲。请赞美上主，以色列的天主，因为他眷顾了他的子民，拯救了他的民族。他在自己仆人达美的家中，为我们兴起了一位大能的救主。正如他曾借众圣者的口说过，就是借他历代的先知所作的许诺，一位救主将救我们脱离敌手，使我们摆脱仇人的掌握。他向我们的祖先广施仁慈，他常念及他的神圣盟约。他曾向我们的先祖亚伯拉罕立誓，使我们脱离敌手，无忧无惧，生活圣洁，行为正直，虔诚事主，终生不渝。至于你，我儿，你将称为至高者的先知，你要作主的前驱，为他预备道路，使他的百姓认识救恩，使他们的罪得到宽恕。这是出于我们天主的慈怀，令旭日从高天向我们照耀，光照那坐在黑暗中死影下的人群，引领我们的脚步走上平安的道路。愿光荣归于父及子及圣神，起初如何，今日亦然，直到永远，阿们。主说，遵行我父旨意的人，就是我的兄弟、姊妹和母亲。各位弟兄，我们要颂扬至圣的天主基督，我们要祈求他使我们一生在他面前以圣善和正义侍奉他，我们也要高声欢呼：主，只有你是圣的。主耶稣，你曾受过试探，除了罪以外，在一切事上与我们相似，求你垂怜我们。主，只有你是圣的。主耶稣，你召叫我们修完全的爱德，求你圣化我们。主，只有你是圣的。主耶稣，你命令我们作地上的盐、世界的光，求你光照我们。主，只有你是圣的。主耶稣，你是圣父的光辉，你是他的肖像，求你使我们在光明中享见你的圣容。主，只有你是圣的。我们的天父，愿你的名受显扬，愿你的国来临，愿你的旨意奉行在人间，如同在天上。求你今天赏给我们日用的食粮，求你宽恕我们的罪过，如同我们宽恕别人一样，不要让我们陷于诱惑，但救我们免于凶恶。天主，你曾广施神恩，使圣累斯善道纯洁和保属的生活，借他的功德和转求，求你帮助我们效法他纯洁和保属的方表。因你的圣子，我们的主耶稣基督，他和你及圣神是唯一天主，永生永王。阿们。愿全能的天主降福我们，保护我们免于灾祸，引领我们到达永生。阿们。